你就金句話一句咁多，為我振振士氣，拍住相記住要繼續笑，話永遠會無結果。Every day is a new beginning，命運道路上記住要隨波。就越未過就快樂過，你而家係要手。Yeah， 阿媽緊係對人做人感受會嘔。No one to blame， yeah we are the same。脆弱心靈有個缺口，你話 feel in the blame。悲傷公式得如流情歌，如抑鬱簡單得誰來同情我？停一秒鐘好嗎？沒法共你談話，泥湯那麼溫暖，但這是個又再講，又再講，又再講大道理。我自負自卑，我自欺，做自己，不懂得消化。來聽我好嗎？Yeah， 你只要相信自己，跟住翻your own way。冇諗過要死，我知 I'll be okay。原諒步步。我個大腦話繼續撐住我，但我實際上虛不受補。參透大師文字 positive energy， 我買風水師幫我義不容辭。朋友似分路機大過，對住我分話再談因果。收咗線報單佢 WhatsApp， 你嚟跟住我走。Yeah， 我咪制我剔夠，太暈觀察快嘔。要 keep calm and think 最叻，醫翻好先再識。繼續追求每個理想 cannot seem to be big。何以再為我冇飢餓？何以再勸慰我以罐頭雞湯？停3秒鐘好嗎？沒法共你談話，泥湯那麼溫暖，但這是個緣。